亚历克斯刚刚以$46,500的超低底价拍下一台变速箱报废的日产 GTR， 拍卖行标注的里程是62000英里，但他早已暗中查清这辆车的底细。他早年出口到加拿大是一台家规车，在北美市场文件上将公里误登记为英里是常有事。如果他的判断没错，那么表显的62000英里其实是公里数，换算下来，这台车的真实里程很可能只有38000英里左右。一台底盘干净、没有事故、仅仅行驶了3万多英里的 GTR， 在市场上的价值绝对直逼7万美金。带着这种狂喜和忐忑，亚历克斯驾驶着他的拖车来到了提车现场。在办理交接手续时，门卫大叔神秘兮兮地告诉他，这车状况其实好得很。更让他震惊的是，这台被拍卖行判定为报废的 GTR 竟一把就被点着了。当引擎发出低沉而浑厚的轰鸣时，亚历克斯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他运转得出奇平顺，怠速安静得不像话，没有异响，也没有冒出一丝蓝烟。亚历克斯决定亲自驾驶一下，检查一下这辆车到底是怎么个事。当他挂入 D 档轻踩油门的瞬间，预想中的状况还是发生了，伴随一阵沉闷的齿轮异响，车辆从1档起步被粗暴地直接塞进了3档，而在减速降档时，变速箱又会毫无缓冲地从3档猛降回1档，剧烈的顿挫感撞得人脊柱发麻。带着满腹的疑问和一丝侥幸，亚历克斯将车开回了自己的车库，准备进行一场彻底的全面体检。他拿出了汽车诊断电脑，接入方向盘下方的 OBD 诊断接口，然而在车型数据库中竟然找不到 GTR 这个名字。经过一番繁琐的操作，电脑终于读取到了 P2837 代码。对于普通的维修店来说，这串代码意味着换挡波叉臂发生了严重故障，必须要做好拆解变速箱的准备。但亚历克斯早有准备，他调出一份技术服务公告，公告明确指出，早期 GTR 在面对此类换挡逻辑错乱时，往往存在着2种极端的可能性。最坏的情况是变速箱内一个负责固定波叉的微型 C 型卡环音设计缺陷脱落，导致机械结构卡死；而另一种则幸运得多，仅仅是车辆长期停放电瓶电压过低，导致灵敏的电控系统死机，引发逻辑错乱。而官方给出的排查方案非常简单，那就是清除历史故障代码，并强制离合器重新执行齿轮自适应学习。亚历克斯决定死马当活马医，清除了所有故障码，并重新点火，紧盯着缓慢爬升的油温表。这套自适应学习程序必须在油温精准达到60摄氏度时才会激活。在漫长而煎熬的等待中，那个关于里程的悬念再次让他抓耳挠腮。仪表盘上的数字可以篡改，但是原始数据流绝对没法更改。他在诊断仪中疯狂地翻找着，最终找到车身控制模块数据页面，屏幕上跳出的数字让他彻底陷入狂喜，38500英里。拍卖行果然犯下巨大失误，把公里数当成了英里数。这台原本被视为废铁的红色战神，身价在这一刻直接飙升数万美金。就在这时，仪表盘上的指针终于爬升到了60度，强压着狂喜。亚历克斯稳住呼吸，向变速箱发出了重置指令。代码在屏幕上飞速滚动，离合器 A 数据正在强制写入。离合器 A 经验学习已顺利通过，整个过程非常顺利，没有弹出任何错误警告。他拔下诊断线缆，将车开上空旷的街道，深踩油门踏板，转速指针瞬间攀升。1档发出震耳欲聋的狂躁咆哮声，紧接着奇迹发生了，那原本缺失的2档竟然顺滑的衔接上来，即便是3档、4档也非常丝滑。随后他又狠狠踩下刹车，重刹之下降档补油的回火声干脆利落，所有换挡一气呵成，再无半点迟滞。仅仅几分钟的电脑重置没更换任何零件，这台被判死刑的变速箱便彻底复活。但狂喜没有冲昏亚历克斯，经验告诉他事情往往没这么简单。为杜绝任何隐患，他还是将 GTR 开上了举升机，升起车辆，从底盘开始进行一场彻查。车辆被缓缓升起，这底盘状况让亚历克斯再次感到意外。作为一辆曾经在北美冰天雪地行驶过的性能车，它的底盘竟找不到一丝锈迹，所有的原厂螺栓依然闪烁着金属光泽，蓝色 Bilstein 原厂减震器干净完好，3元催化与涡轮总成也都在原位待着，管路上更是干爽无比，没有半点渗漏的痕迹。唯一的瑕疵是前车主糟糕的品味，他竟粗暴地切掉原厂尾段消音器，焊上一根毫无回压的直通管。虽然这种做法让排气声浪变得更加狂野，但这粗糙焊点实在是有点惨不忍睹。短暂的感慨过后，真正的硬核检修开始了。亚历克斯戴好手套，拧下变速箱的放油螺栓。当变速箱油流出时，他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。油液竟然无比清澈透亮，甚至还散发着刺鼻的新鲜化学添加剂气味。油液中一点金属碎屑都没有，更闻不到那种离合器烧焦糊味。这绝对不是封存10几年的陈年旧油。有人在不久前进行过深度保养，为了验证猜想，他拆下21颗固定螺栓，拿下变速箱油底壳。首先是一个做工精良、过滤
滤网滤芯，在滤芯之上，液压阀体错落有致地排列着。亚历克斯逐一拔掉电磁阀线束插头，就在他准备拧下固定螺丝时，一个反常的细节出现了。这5颗螺丝的头部竟然都被替换成内六角形状，而不是原厂标配的新型梅花螺丝。这个证据印证了他的猜想，这台变速箱曾经被人彻底拆解过。随着最后几颗螺丝被拧下，内部机械换挡机构终于毫无保留地完全暴露出来。他首先重点排查的正是技术通报里那个 C 型卡环。幸运的是，这台车的卡环没有丝毫松动脱落的迹象。更关键的是，它是后期改进的加厚升级版。排除机械卡死的可能后，亚历克斯将目光移向阀体上那排控制波叉的电磁活塞。突然，他发现一行激光雕刻的英文字母，那不是普通的零件流水号，而是 Dodson Motorsports。看到这几个字母的瞬间，他倒吸一口气。任何一个对性能改装稍有了解的人，看到这个名字都会心头一震。这家硬核改装巨头是双离合变速箱强化领域公认的无冕之王，世界各地疯狂破纪录的几千匹 GTR， 体内流淌的几乎全是 Dodson 的血液。这帮偏执狂不屑单卖零碎替换件，一旦出手必是武装到牙齿的整套究极强化方案。这个发现犹如一颗深水炸弹在他脑中轰然炸开，这意味着这辆在拍卖行里被当作报废的垃圾，其体内沉睡的竟是一台造价深不可测的顶级强化变速箱。亚历克斯彻底懵了，一辆只跑了3万多英里、车况准新的速车，外观没改拉花，底盘规整，连双涡轮都是原厂状态。哪位钱多到烧手的土豪会不远万里漂洋过海，只为给这台速车换上1000匹级的顶级强化变速箱？而这么昂贵的稀有改件，又怎么会因一个小故障码就被草率扔进拍卖场，像废铁一样贱卖？为了解开这个谜团，亚历克斯拿起手机，不顾时差，直接拨通了 Dodson 总部的技术热线。电话接通后，那边见多识广的技术专家一番耐心的剖析，终于彻底解开了这个环环相扣、荒诞不经的最后谜题。原来这一切看似离奇曲折的故障，其实都源于一个简单到荒诞的巧合。这辆拥有强悍战神名号的猛兽，其实有着极其凄惨的悲凉身世。它曾被长期停放在潮湿昏暗的车库，长达数年之久。在这漫长的时间里，车辆蓄电池的电量一点点被耗尽，整个系统的电压也随之一路跌落，最终滑向崩溃的临界点。要知道 GTR 所搭载的那套精密双离合变速箱控制模块在低电压环境下异常脆弱，电压的不稳直接引发了系统逻辑紊乱，错误地生成了 P2837 换挡波叉卡死的虚假故障码。不仅如此，控制模块还自行启动了底层保护程序，彻底锁死了2档的换挡通道。上一任不懂行的车主或是接手后的二手车商，看到仪表盘上闪烁的红色故障灯时，大概彻底慌了。他们没有深查的耐心或能力，便像扔掉一颗定时炸弹那样匆匆把它丢进拍卖行，只求及时脱手。而在这台变速箱内部，那些本就精密的 Dodson 强化部件，由于长期未更换新润滑油进行冲洗保养，表面可能已产生了细微的金属微粒。在电瓶电压极低，车辆被勉强唤醒的瞬间，这些微粒就像沙粒一样，短暂地卡至了敏感的电磁活塞，这无异于雪上加霜，进一步证实了那个虚假故障码，让系统更深地相信自己真的坏了。这也就解释了当亚历克斯用电脑清除那些虚假代码，并强制系统执行一遍彻底的齿轮自检与油压学习之后，这台沉睡已久的机械猛兽立刻如同久旱逢甘霖，瞬间满血复活，爆发出本该属于它的强悍战斗力。亚历克斯放下电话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嘴角再也压不住上扬的弧度。这哪里是什么二手车买卖，简直就是一次载入史册的大捡漏。只花了$46,500的白菜价，就买到了一辆38000英里的准新 GTR。更离谱的是，车壳里还附赠一套价值连城的顶级 Dodson 强化变速箱，而修复这辆车竟然1分钱都没有花，仅仅是修改了一下故障代码。这辆曾被遗忘在角落的红色闪电，即将在亚历克斯手中彻底重生。全新的锻造轮毂、细腻到极致的漆面修复，以及一场将马力压榨到极限的狂暴升级计划，已在他脑海中呼啸盘旋。一场只属于终极战神的完美逆袭传奇，才刚刚拉开序幕。